头不疼。哎呦我的妈！把美颜吃丢了。麻辣烫小姐姐又来炫饭了。小姐姐这一次怎么也想不到，吃个麻辣烫也能把美颜给炫丢。有网友评论就说了，美食不会辜负吃货，但美颜就不一定了。面条子。皮蛋。妈，他吃着把美颜吃没了。还给天吓一跳。麻辣烫都是吃汤的，汤没感觉。我看还有啥？腊肠。还有什么？小姐姐正在推销她的巧克力呢，说着说着，美颜走丢了，一瞬间，细心的小伙伴们发现了，它上面写的是每盒都是100块，很想吃品质好的巧克力。那没了呢？美颜呢？那回来了，你们想吃 ？Nice。看小辣椒吃大肠，不得不说，辣椒姐不仅人长得美，吃起东西来也很香。有网友评论就说了，很难想象辣椒姐美颜关辣是什么样的。请安，老铁，你容我吗？本来挺贵呢，这贵不贵人家是？请安啊，小主，化的不严重，你看这还没化妆，化的挺严重了，就是粉抹的少点，哎，头发，哎呀，烦死了，暴躁了都，刚擦完，是吧？是防水了，纹丝不动啊，防水了。你说我换吃肉不长肉的美女主播，五花肉拿着直接吃，我真是不得不服。五花肉，小鱼姐吃红烧肉，一口一块，这样吃真是太过瘾了。看楠楠姐吃五花肉，蘸上秘制小蘸料，这样吃嘎嘎香。真香！哎呀，
喝油，家人们。小姐姐这样吃五花肉，把小编吓到了，小编不得不服。有点烫。太烫了，太烫了，有点烫，家人们。我去，太烫了，太爽了。Nice。小姐姐吃五花肉，吃的这么香，把小编都馋哭了。真香！哎呀，五花肉，哎呀，这样大口大口吃五花肉，真是过瘾。